到地面去很容易。每一棵巨树建筑的树干就是一根支撑地下城市穹顶的支柱，从树干中乘电梯就可直达地面，期间要穿过300多米的地层。当罗辑和史强走出电梯时，有种怀旧的感觉。产生这种感觉的原因是，出口大厅的墙壁和地板上没有被激活的显示窗口了，各种信息显示在悬挂于天花板上的真正的显示屏上。这里看上去像以前的地铁站，人不多，大部分人的衣服都不闪亮。当他们走出大厅的密封门时，一阵热风扑面而来，带着尘土的气息。那是我儿子！大使指着一个正在跑上台阶的男人喊道。罗辑远远的只能看出那人40多岁的样子，大使这么肯定让他有些惊奇。史强迎着那人快步走下台阶，罗辑没有看他们父子团聚，他的注意力集中在眼前的地面世界上。天空是黄色的。现在罗辑知道为什么地下城的天空影像要从10000米高空拍摄了。从地面看天，只能见到一轮边缘模糊的太阳。沙土覆盖着地面的一切，当车辆从街道上驶过时，都拖着长长的尘尾。现在罗辑又看到了一样过去的东西，在地面上行驶的车。这些车显然不是用汽油驱动的，它们形状各异，有新有旧，但都有一个共同点，那就是车顶上都装着一块像遮阳棚似的片状物。在街道对面，罗辑看到了过去的楼房，它们的窗台上都积满了沙土，大部分窗子不是被封死，就是成了一个没有玻璃的黑洞。但有些房间里显然是住着人的，罗辑看到了晾在外面的衣服，甚至还看到了有的窗台上放着的几盆花草。他向远处看，虽然浮着沙尘的空气能见度不高，但他还是很快看到了2个熟悉的建筑轮廓，于是知道这确实是自己2个世纪前度过半生的城市。罗辑走下台阶，来到那2个激动的互相拥抱捶打的男人旁边。他走近一看，这个中年人的样子，就知道史强没有认错人。爸，算起来我现在只比你小5岁了，史小明说，一边擦去眼角的泪水。还不错，小子，我他妈真怕一个白胡子老头叫我爹呢。史强大笑着说，然后把罗辑介绍给儿子。啊，您好，罗老师，您当初可是世界大名人啊。史小明瞪眼打量着罗辑。他们3人向停在路边的史小明的车走去。上车前，罗辑问车顶上那一大片东西是什么。天线呗，地面上只能取人家地下城市里漏出来的那点电，所以天线就得大些，就这动力也只够在地上跑，飞不起来。车开得不快，不知是因为动力不足，还是行驶在沙地上的缘故。罗辑看着车窗外沙尘中的城市，有一肚子的问题想问，但史小明和他父亲说个没完，他插不上嘴。妈是危机34年去世的，当时我和你孙女儿都在她身边。哦，挺好，没把我孙女儿带来。离婚后跟了他妈，我也查了档案，这孩子是在危机105年去世的，活了80多岁呢，可惜没见过面儿。哎，你是哪年刑满出来的？19年。以后干了什么？什么都干。开始没出路，继续招摇撞骗呗。后来也
干了点正经买卖，有了些钱，看到大低谷的苗头后，就冬眠了。那时也没想到后来能好起来，只是想来看看你。咱家的房子还在吗？70年后又续了产权，但接着住了不长时间就拆迁了。后来买的那一套倒是还在，我也没去看过。石小明指指外面，现在城里的人口还不及我们那时的1%。知道这里最不值钱的是什么吗？就是爸你一辈子供的房子，现在都空着，随便住了。罗辑好不容易抓住了一个两人谈话的间隙，问道：苏醒的冬眠者都住在旧城里吗？哪儿啊，都住在外面。城里风沙太大，主要也是没什么事情干，当然也不能住得离地下城太远，否则就取不上电了。你们还能干什么事儿？史强问。你想想，这年头我们能干，孩子们不能干的是什么？种地呗。同其他冬眠者一样，不管法律年龄如何，石小明还是习惯把现代人叫孩子们。车出了城市，向西驶去，沙尘小了些，公路露了出来。罗辑认出这就是当年的京石高速公路。现在路两旁都是漫漫黄沙，过去的建筑还都屹立在沙中，但真正使沙化的华北平原显出生机的是一处处由稀疏的树林围起来的小绿洲。据石小明说，这些地方就是冬眠者的居住点儿。车驶入了一个绿洲，这是被防沙林围起来的一个居民小区。石小明说这儿叫新生活5村。一下车，罗辑就有时光倒流的感觉。他看到了一排排熟悉的6层居民楼，楼前的空地上有坐在石凳上下棋的老人和推着婴儿车的母亲。在从沙土中长出的稀疏的草坪上，有几个孩子在玩足球。石小明家住在6楼，他现在的妻子比他小9岁，是为期21年因肝癌冬眠的，现在十分健康。他们有一个刚满4岁的儿子，孩子叫史强，祖爷爷。为史强和罗辑接风的午宴很丰盛，都是地道的农产品，还有附近农场产的鸡和猪肉，甚至酒都是自酿的。邻居的3个男人也被叫过来一起吃，他们和石小明一家一样，都是较早的几批冬眠者。那时冬眠是一件十分昂贵的事儿，所以这些人当初都是很富有的社会上层人士或他们的子女。但现在跨越了100多年的岁月，相聚在此，大家都是普通人了。石小明特别介绍一位邻居，说他叫张岩，是当年被他骗过的张元朝的孙子。您不是让我把骗人家的钱都还上吗？我出去后就开始还了，因此认识了严子。当时他刚大学毕业，我们受了他们家2个老邻居的启发，做起了殡葬业务。我们的公司名字叫高深公司，高是指太空葬，除了送骨灰出太阳系，后来发展到可以把整个遗体发射出去，当然价钱不低。深是指矿井葬，开始用的是废矿井，后来也挖掘新的，反正都是防三体人掘墓呗。被石小明叫做严子的人看上去有些老了，50、60岁的样子。小明解释说，严子中间苏醒过30多年之后才再次冬眠。你们这里在法律上是什么地位呢？罗辑问。石小明说，与现代人居住区完全平等的地位。我们算城市的远郊区，有正规的区政府，这里住的也不全是冬眠者，也有现代人，城里也常有人到这里来玩。张岩接着说，我们都管现代人叫点强的，
因为他们刚来时总不由自主地向墙上点，像激活些什么。这里日子过得还可以吗？史强问。几个人都说还不错。可我路上看到你们种的地，庄稼长成那德行，能养活人？怎么不能？现在在城市里，农产品都属于奢侈品。其实政府对冬眠者还是相当不错的，就是什么都不干，靠国家给的补贴也能过舒服日子，但总得找点事儿干。要说冬眠人会种地，那是瞎说，当初谁也不是农民，但我们也只有这个可干了。谈话很快转移到前2个世纪的近代史上。大低谷是怎么回事？罗辑问出了他早想问的问题。人们的面容一下子都凝重起来。石小明看看饭快吃完了，才把话题继续下去。你们这些天来多少也知道一些吧？这说起来话长了。你们冬眠后的10几年里，日子过得还行，但后来世界经济转型加速，生活水平一天天下降，政治空气也紧张起来了，真的感觉像是战争时期了。一个邻居说，不是哪几个国家，全球都那样，社会上很紧张，一句话说不对就说你是ETO或人间，搞得人人自危。还有黄金时代的影视开始是限制，后来全世界都成禁品了，当然东西太多也禁不住。为什么？怕消磨斗志呗。石小明说。不过只要有饭吃还能凑合着过，但后来事情不妙了，全世界都开始挨饿。这大概是罗老师他们冬眠后20多年的事吧。是因为经济转型？是，但环境恶化也是重要原因。当时的环保法令倒还都有，但那正是悲观时期，人们普遍都有一个想法，环保有屁用，就算把地球保成一个花园，还不是留给3体人。到后来环保甚至与 ETO 画上等号，成了人间行为，像绿色和平组织这类的都给当作 ETO 的分支给镇压了。太空军工使得高污染重工业飞速发展，环境污染是制止不了了。温室效应，气候异常，沙漠化。我冬眠以前正是沙漠化开始时。另一个邻居说，不是你们想象的那样，沙漠从长城边向这边推进，不是，那叫插花式侵蚀。内地好好的一块块地方同时开始沙化，从各个点向外扩散，就像一块湿布被晒干那样。然后是农业大减产，储备粮耗光，然后就是大低谷了。生活水平倒退100年的预言真成了现实？罗辑问。石小明苦笑3声，我的罗老师啊，倒退100年，您做梦吧。那时再往前100年就是20世纪30年左右吧，与大低谷相比那是天堂了。大低谷不比1930几年，人多呀，83亿。他说着指指张岩，他见过大低谷，那时他苏醒过一阵儿。张岩喝干了一杯酒，两眼发直地说，我见过饥饿大进军，几千万人逃荒，大平原上沙土遮天，热天热地热太阳，人一死立马就给分光了，真他妈是人间地狱。影像资料多的是，你们可以自己看。想想那个时候都折寿啊。大低谷持续了半个世纪吧，就这么50年来，世界人口由83亿
降到35亿。你们想想吧，这是什么事儿？罗辑站起身，走到窗前，从这里可以越过防沙林带，眺望外面的沙漠。黄沙覆盖的华北平原，在正午的阳光下静静地向天边延伸。时间的巨掌已经抚平了一切。后来呢？大使问。张岩长出一口气，好像不用再谈那段历史，让他如释重负似的。后来嘛，有人想开了，越来越多的人想开了，都怀疑即使是为了末日战争的胜利，付出这么多到底值不值？你们想想，怀里快饿死的孩子和延续人类文明哪个重要？你们现在也许会说后者重要，但把你放到那时就不会那么想了。不管未来如何，当前的日子才是最重要的。当然，在当时，这想法是大逆不道，典型的人间思想。但越来越多的人都这么想，很快全世界都这么想了。那时流行一句口号，后来成了历史的名言：给岁月以文明，而不是给文明以岁月。罗辑接下来说，他仍看着窗外，没有回头。对，是这个，给岁月以文明。再后来呢？史强又问。第二次启蒙运动，第二次文艺复兴，第二次法国大革命，那些事儿，你们看历史书去吧。罗辑惊奇地转过身来，他像庄严预言过的事，竟然提前2个世纪变成现实了。第二次法国大革命还在法国？不，只是这么个说法，是在全世界。大革命后，新上来的各国政府都全部终止了太空战略计划，集中力量改善民生。当时出现了一个很关键的技术，利用基因工程和核聚变的能量，集中大规模生产粮食，结束了靠天吃饭的日子。这以后，全世界才不再挨饿。接着，一切都恢复得很快。毕竟，人少了，只用了20多年时间，生活就恢复到了大低谷前的水平，然后又恢复到黄金时代的水平。人类铁了心的沿着这条舒服道走下去，再也不打算回头了。有一个说法，罗辑博士一定感兴趣。一个邻居凑近罗辑说，他在冬眠前是一名经济学家，想问题也深些，叫文明免疫力，就是说人类世界这大病一场，触发了文明机体的免疫系统，像前危机时期那样的事儿再也不会发生了。人文原则第一，文明延续第二，这已是当今社会的基础理念。邻居所说的前危机时期，是指三体危机出现后至大低谷结束的时期。罗辑问道：那再后来呢？再后来，邪门的事儿发生了。石晓明兴奋起来。本来世界各国都打算平平安安过日子，把三体危机的事儿抛在了脑后。可你想怎么着？一切都开始飞快进步，技术进步最快。大低谷前太空战略计划中的那些技术障碍，竟然一个接一个都突破了。这不邪门。罗辑说，人性的解放必然带来科学和技术的进步。大低谷后，大约过了半个世纪的平安日子吧，全世界又想起三体人入侵这回事了。
觉得还是应该考虑战争的事儿。况且现在人类的力量与大低谷前不可同日而语，于是又宣布全球进入战争状态，开始建造太空舰队。但这次和以前不一样，各国都在宪法上明确，太空战略计划所消耗的资源应限制在一定的范围内，不应对世界经济和社会生活产生灾难性的影响。太空舰队就是在这一时期成为独立国家的。其实你们现在不用考虑那么多的事儿。经济学家说，只想着怎么把今后的日子过好就行。那句革命中的名言其实是套用帕斯卡的一句话，给时光以生命，而不是给生命以时光。来，为了新生活。他们喝干了最后一杯酒。罗辑向经济学家致意，认为这话说得很好。他现在心里所想的只有庄严和孩子，他要尽快安顿下来，再去苏醒他们，给岁月以文明，给时光以生命。